很多朋友都没有吃过钟薛高，我现在给大家拆开看一下。保温箱里有2块干冰，零下78度的低温。大家拆箱的时候尽量不要用手去触碰它，防止冻伤。我们能够很清楚地看到干冰里冒出的冷气。雪糕装在保温袋里，顺丰快递加上保温箱、干冰还有保温袋的组合，我们可以看到收到的雪糕还是硬邦邦的。这一箱里面有干酪、特牛乳、可可、半巧、茉莉，一共5种口味。保温袋做工也是非常的精细，可以重复使用。出去郊游时，有一些需要保温的食品，也可以用它来装。价格虽然不便宜，但是我相信你吃过后一定还会想买。